刘白，你嫌我死是吧？我没想到回去。你跟万叔说了啥？我啥说了？说你拿了钱要走，一分钱也不会给我。你疯了吗你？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你走不了，妹妹，你走不了。你为什么在这儿？雷长天叫我来的。他为什么叫你来了？我也不知道。跟我回队里吧。刘白，啊，好嘞，我知道了，我马上到。马队，刘白找着了？找着了，在西岭的一个养殖场。张队让我去追雷长田，我得过去支援他们一下。雷长田啊，那你们抓紧去吧，我们这儿没什么事儿了。那我走了啊。哎，好。哎。放心吧，那么多人呢，雷长田干不了什么。这些东西没什么问题，我一会儿拿去送检了。你也回趟市局，尽快把刘白的 DNA 给我。好，这一晚上总算没白熬。辛苦了。心率98，血氧96。咋样了？看稳定点了。
带询问室。啊，来，你跟我说。给我走啊！哎，你怎么样？外伤都处理过了，就是缺氧，缓过来了。那先等一下啊。喝水吗？不用。怎么样？缓过来了？那就好了。哎，说说吧。都等了啊。刘白咋样了？没什么大问题，我刚跟他聊了聊，现在请你配合了解点情况啊。好。昨天晚上正睡着呢，他拿着刀进来就杀我，想跑呢，就被他在墙上就给我掐晕我了。醒来的时候就已经在羊圈里边了。梅伟是什么时候去的？我大概是天快亮的时候6点多，天刚亮的时候到。李长天给他打的电话，接到二叔的电话，说刘白跟他在一起，让我过去一趟。让他过来跟我对峙。他刚到你们就来了。当时刘白已经快不行了，二叔还想杀他。他为什么要杀你啊？富贵不是有个工程，梅伟一直跟着他弄。昨天下午，二叔来了一趟车队，怀疑富贵死了之后，怂恿梅伟弄那笔钱。他觉得我要独吞富贵的公司。我说我根本就不知道这个事情。我跟他说，现在公司很困难，我必须要把工程转包出去，才能拿回钱。这不信。他后来给了我一张银行卡，说什么时候钱进去了，什么时候这件事情才算结束。你去一趟雷富贵车队，看看雷长天昨天去没去过，都见过谁。好，去吧。就因为这个，杀你。二叔这个人，只要他着急了，啥事儿都能干得出来。他昨天下午还打了我一个客户。富贵不是有个孩子呢，担心这钱要是没了，之后这日子咋过？我说你不能这么干，你家里还有富贵的孩子呢，还那么小，你要万一出了什么事情的话，那孩子谁来照顾？而且警察也不会放过你的。那你的意思是说，他后来还是不放心，所以就采取了这么极端的方式，用刘白来威胁你，是吗？还不舒服？那你再休息休息，再好好想想啊。啊，大队，我的法子咋样了？烧塌了。
把命保着就好，啊。看一下吧。你疯了吧你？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你到底想干啥？你走不了了，你走不了。苏光林就是你杀的。我和富贵都要不在场证。我知道是你。快来救人！快来救他！刘白，哎，马队，张队，雷长田跟丢了。跟丢了。这斜岭的山上啊，过去有盗采用的黑煤窑，这小子一进山就钻煤窑了。还有啊，这徐骁被抓以后，镇上的卡子就都撤了。我担心他已经出阵了。这样啊，我马上请示局里给你们加派人手，直接搜山。醒了，去抓雷富贵。雷富贵已经抓住了，我们在审讯着呢。他现在嘴硬得很。你现在要能说话的话，给我们提供一些证据啊。可以啊，来记录一下。啊。你说。我一直在雷富贵车队附近盯着他。9月9日了，他大半夜出来，我好奇就跟着过去。我看见他在挖坟，我爬下来了，口门是光灯。好多照片都拍不清楚，那把枪我也没拍下来。枪？啥枪？就是一把大数码宝的那把枪。他把枪放哪儿去了？我一直在找那把枪，我去过沟里可没找到。我来到雷富贵老宅，他屋里没人，我就敲开锁。
想到我撞见了温小玲，富贵，她一直在喊。别喊！你别跟我叫，我现在就走。我现在就走。别喊！可是他还是喊，还是叫，我就掐着他，拿到客厅的铁锤。发现了3处颅骨凹陷粉碎骨折，敲了几下4、5下吧。然后呢？我拉着他的尸体开到广告湖边上。警察局门口，让你们接着调查813。你坏得很啊你！拎起来点。病人情况现在不太稳定，您不要再刺激他。啊，行的。喂。哎，博主。哎，张刚，你等一下。林崇文撂了。是他杀了温小林，烧尸体也对上了。他用的锤子锤了3、5下，这样的尸检报告呢也就对上了。916案子破了。好。哎，对了，你那边啥事情？刘白找到了，就是让雷长天给跑了。跑了？不过已经申请增援布控了。还有啊，我刚问过刘白，他说雷长田找他是怀疑他怂恿梅伟去弄雷富贵的钱。我到现场的时候，梅伟也在呢，我就把他们带回来，分别都问了话，他们俩好像是商量好的一样。我问的情况，答的都严丝合缝的。哎呦，他再严丝合缝，也有露马脚的时候啊。哎，你想想，雷长天闹那么大的动静，他们2个身上肯定有事儿。苍蝇不叮无缝的蛋嘛。我也打算先放他们俩回去，看看他们接下来有什么动作。行的，对的，就按这个思路查嘛。好啊。你为什么在这儿？雷长天叫我来。他为什么叫你来？他觉得我要独吞富贵的公司。怀疑富贵死了之后，怂恿梅伟去弄那笔钱。苍蝇不叮无缝的蛋嘛。按
1分钟。谢谢。等等吧，一会儿张队应该就来了啊。哎，等等，我问过了，雷长天昨天下午去过车队，梅伟也在，然后那个会计说他俩聊的好像是转包工程的事，其他的具体他也没听清楚。就这些啊？哦。看好了吧。二叔抓到了吗？你放心啊，我们会保证你的安全。等抓到他呢，你说的这些情况我们会再核实。走吧。梅伟，你当年为什么会选择离开矿站？就是随便聊聊啊，不会记到笔录里。当然，你要是不想说，那也可以不说。没啥不能说的，可能你不是当地人，有些情况你可能不太了解。我爷爷是矿工，爸爸也是矿工。围墙！哎，儿子！哎呦呦呦呦呦呦！哎呦，小家伙长得红头红脑的啊！儿子，哎，是爸爸啊！这家伙太棒了，太棒了！你也认出来了吧？你也认出来了，你也挺棒的啊！如果当初我要是不离开的话，我可能也会嫁给一个矿工。我不想过这种一眼望到头的日子。刘白，可以走了。回去好好休息啊，不行自己再上医院看看。哎，那张队，我走了。嗯。我送你吧。就这么放他们走了？去换一身便服。嗯，盯着。哦。张队。还没回去呢。啊。正准备走呢。你一宿没睡了，快去休息吧。啊。嗯。你也记得休息啊。嗯。辛苦了。你跟警察咋说的？说二叔怀疑我怂恿你要吞掉富贵的钱，所以找的咱俩。
他满意不，梅梅？我也没跟警察说你啥，你放心吧。不是他妈退路了，下个月弄的就是林中文。哎，他从那边过来，应该从那山头上过来。站着，里面还不能进。里面不能进。放开！行动没出现场的不能进。哎，你不能进去。哎，郑队，梅梅把刘白送回家了。梅走了。刘白那边什么情况啊？刘白脾气还是不小。那你继续盯着他，梅伟那边先不用管他啊。我要是被发现了咋办嘛？被发现了也盯着，让他明着知道都行。哦，好，明白。好。哎，你看，中国队又赢了，真的假的？哎，赵教授。啊，没事，我就是过来看。啊，好好。这是不是老刘家那个儿子啥？对啊。我也没想到事情会发展成今天这样。但是我们之间也没什么好说的。记得不错。看一下数据。各自安好。
哎，你好，你好，爷爷听话啊。哦，好。爷爷体检去。好，爷爷体检。二叔犯事了，警察正在抓他，跟你说一声。哦，我知道，警察今天来过了。哎，好好好，爷爷听话，爷爷乖。你赶紧联系一下保险公司，我得用公章，马上就要用。愣着干嘛？没有公章，外面那些催债的能走？好，我现在去打电话。红饼。啊，拉车。喂，喂，梅强，你在哪？哎呀，忙着呢。怎么了？你帮姐一件事。哎，碰！这谁出的？刚才不说。姐快熬出头了，能靠的只有你。什么事儿啊？你去一趟市第一人民医院。自摸。漂亮。一会儿我替你，你回趟家啊，好几天没回去了。我能再坚持一下。坚持什么？你妈给我打电话了，想看看你，回趟家吧啊。听我的啊，回家我来替你。喂，姐。没看见人啊。而这医院里也没啥人啊。你继续盯着，他要是来了，你就报警。哎呀，这都没问题，姐。这次我帮你，你给我多点钱，我特别需要钱现在。行，那我再去看看，多给钱啊。
着火了，赶紧带进来。小川，救火了，我去看一下。嗯。慢走。往这边。有火情举报，429-110人。这能拿去？我们先把他赶去的安全地带。